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七老师。我们学校旁边有一棵千年银杏树，历史悠久，硕果累累。今天我们打算带着2年级一班中队去试银杏果。好，让我们跟着我的镜头一块去看一看，走喽！这个呢？第一站，体验摘棉花，同学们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好，明白了吗？一人拍一把过来给人的啊。好了，自己让这个自己找地方躺着。第二站，去拾银杏果了。这叫什么？地瓜干。一场秋雨之后，果子随着叶子飘落下来，同学们往自己的袋子里面拾着银杏果。第三站，金银花基地。你看，今天我们又来到了哪里？我们来到了西风路有机金银花种植示范基地。今天收获满满，准备回学校了。